这是北航 CJ6136 坠毁时的真实影像。飞机在从北京飞往大连的途中莫名其妙失火，而后直直坠向渤海，机舱内的112人全部葬身火海，无一幸免。这次空难伤亡惨重，震惊全国，遇难者家庭无不悲痛欲绝。可经过调查发现，这次坠机并不是意外，因为有人在飞机起飞前直接购买了7份保险，一旦出现事故，赔偿金高达140万。因为这次事件造成的后果太过严重，中国航空公司在后来直接出台了一项硬性安检规定。真会有人不顾100多人的性命故意纵火吗？因为这场事故更改的安检规定又是什么？2002年5月，一架载有112人的飞机从北京起飞，当时正值五一假期，很多人来北京都是旅游的，因此这趟飞机的乘客大多数也都是游客。当他们欣赏完北京的大好风光后，满怀激动的心情乘上这回家的飞机。他们安置好行李，坐上座位，在乘务员的要求下，他们每个人都系好安全带，因为大家都是刚从旅游的兴奋中走出来，难免有些人会想要分享自己游玩的喜悦。一时之间，机舱内的人们欢声笑语，可他们谁也没有想到，其中有一个人竟然携带了整整5大瓶可乐。而更加骇人的是，这大可乐瓶里装的还不是可乐，而是满满5大瓶易燃易爆的汽油。此人的位置在飞机的最后一排，紧挨着机舱内的卫生间。飞机起飞后没多久，他便进入了卫生间，并且把随身携带的可乐瓶打开，随后将里面的汽油泼洒在卫生间的各个角落。为了避免引起怀疑，他前后共分4次进入卫生间，每次进入只带一瓶。经过不间断的来回进入，4大瓶汽油全部被他倒了出来。而后他坐在自己的位子上，在飞机到达渤海上空的时候，他点燃了藏在裤脚里的火柴。一瞬间，巨大的火势在客机舱尾燃起。因为之前早就抛洒好的汽油，所以火势蔓延得极快，飞机的尾部迅速笼罩在一片火光之中。乘务员和机长察觉到此事后，立刻通知大家不要慌乱，并拿出飞机上所有的消防栓，不断对着大火进行喷射，可一切都已经无济于事了。火势太大，已经燃到了飞机外部。当时驾驶这班飞机的机长王永祥有着非常熟练的驾驶技巧，他的飞行时间已经达到了11000小时，是一位经验丰富的老驾驶员。可是机尾着火这种情况他也是第一次遇到。由于飞机尾部有很多控制飞机飞行方向的重要部件，王永祥第一时间就和地面进行联系，询问最近的降落地点。可当时飞机下面是茫茫的渤海，最近的降落地点要飞行数10分钟。王永祥知道一切都已经来不及了，他只能一边尽量让飞机稳定，一边安抚乘客，他能做的也只有这么多了。天空划出一道火星，飞机坠入渤海平静的海面，激起了一阵阵波澜。地面总部早在飞机坠毁前就已经安排好了救援小组，渤海海上救援中心在飞机坠毁后立即出动，附近的直升机和救援艇迅速向坠毁地点靠近，不到一个小时就集结了无数的救援部队。他们能在这滔天的火海中找到线索吗？这是北航 CJ6136 坠毁的真实影像，机舱内有112条美丽的生命。飞机坠毁的一瞬间，渤海附近的救援队迅速出动，他们行动非常迅速，不停地在茫茫大海中打捞飞机残骸，他们希望能找到生的希望。可在打捞了数不清的飞机碎片之后，还是见不到一丝生命的迹象。最后经过无数潜水人员的寻找，他们才从海底发现一具具乘客的遗骸。这些尸体有的大半部已经被烧焦，甚至有的已经露出森森白骨。这种惨绝人寰的画面让潜水人员一次又一次心寒，他们在一遍又一遍的打捞中逐渐变得沉默。原本来救人的他们却没想到成了来收尸的。遇难者的家属聚集起来想找航空公司要一个说法，他们不相信无缘无故飞机就会起火，但是现在真相还没有调查清楚。在发生事故之后，航空公司立马联系警方展开调查。他们首先从飞机和机组人员开始查起，因为如果飞机起火是有人故意为之，那么这些机组人员就会有非常大的嫌疑。但是通过调查发现，无论是机长还是乘务员，他们在进行这次航班之前都签下了安全承诺书，并且他们都有着非常丰富的飞行经验，机长更是有着10000多小时的飞行时长。专案组无奈，只能把方向转移到了飞机本身。经过调查，完成这次航班的 CJ6136 列子飞机在此之前从来没有任何飞行事故，并且飞机的保养工作也都十分到位，每一次检查和维修都有非常详细的记录。
最终，他们把打捞出来的飞机残骸拿回实验室研究，最终结果让所有人都大吃一惊。他们发现，有部分残骸上面已有大量汽油，而且这些汽油和飞机本身使用的油并不一样。汽油这种易燃易爆的液体为什么能通过安检？为此，专案组严肃排查了当天安检的监控，最终他们发现了那些大瓶可乐。经过询问，工作人员得知，当时携带可乐的人表示，可乐都是封口的，不方便检查。因为现场人太多，工作人员就没在意，让此人通过了安检。谁也没想到，在可乐瓶的伪装下，里面竟是极度危险的汽油。经过模拟还原技术发现，这些汽油被大量泼洒在了飞机的卫生间内。让所有人都意外的是，除了卫生间里的汽油，一个离卫生间较近的位置上同样检测出来了大量汽油残留物，而这个座位上的乘客也非同寻常，竟然是一位硕士研究生。经过调查发现，他的名字叫做张皮林，后续在打捞过程中也发现了张皮林的尸体。经过法医解剖，竟然在他的体内还发现有大量汽油残留，很显然他这是故意自焚。他搭上性命做了这一切，究竟是为了什么？这是北航 CJ6136 因失火掉进渤海的真实影像。数千米的高空，飞机带着火星以极快的速度坠入大海，瞬间的冲击力把飞机冲成了一片废墟。经过专案组调查发现，这不是一起意外事故，而是有人故意纵火。最终经过核实，纵火人正是张皮林，而且此人还是一位硕士研究生。搭上一飞机人的性命这么做真的值得吗？原来张皮林早在上飞机之前就已经购买了大大小小七份保险，最终经过核算，张皮林这一死能给他的家人带来整整140万的财产。原来张皮林在毕业之后就成了无业游民，还在金钱的诱惑下染上了赌博。他37岁那年欠了一屁股赌债，恰巧在同一时刻他的孩子出生了。张皮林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压力，他不想让妻子和孩子过苦日子。后来的一次医院检查彻底成为了压死他的最后一根稻草，他被检测出来患有肝癌，并且还是晚期。于是张皮林就做了一个惨无人道的决定，他在2002年4月购买了两份保险，保额是40万，后来在上飞机前他又购买了5份保险，保额整整100万。七份保险的受益人全部都是张皮林的孩子和妻子，这说明张皮林早就做好了在飞机上纵火的计划。他把汽油灌进可乐瓶中，并在当时松垮的安检下成功混了进去，把汽油带上了飞机。最终的结果就是全部机组人员和乘客无一幸免，100多条鲜活的生命当场陨落，100多个家庭也因此支离破碎。张皮林为了骗取巨额保险金，不择手段，做出在飞机上纵火这种丧心病狂的事情，着实让人感到愤怒。空难发生之后，保险公司向张皮林的家人送去了拒绝赔偿的通知，理由就是张皮林不是由于意外事故，而是蓄意而为才导致的死亡。最终保险公司没有对张皮林的家人进行一分赔偿，他为了一己私利搭上了这么多条人命，面对生活中的困难和挫折，没有勇气去面对，在错误的道路上一条路走到黑，这不是正确的人生态度。只有眼睛里有爱，世界才会充满爱；只有心里面有太阳，生命才会充满希望；只有脚踏实地的生活，才能过得越来越好。